遍，你他妈必须给我落实，听见没有？你这么玩要出人命的，知不知道？卖，挑点好的，便宜卖。卫东哥，你说你以前跑过长途，要不然咱们雇辆车，咱把他拉过去，来得及吧？开什么玩笑啊！你知道广州随州离多远吗？好几千公里。你就算你开车，你没日没夜的开，你知道你得开10天吗？再说了，你就这么开过去，你得租个冷藏车啊？那得多少钱啊？还有这荔枝啊，就这么金贵东西，你就这么几千公里，你叮当当你颠过去，还能剩几个好的？异想天开的，要么这说这玩意儿在那卖的贵呢，啊，人贵有贵的道理啊。那卫东哥，你别太生气了，我把荔枝卖的贵一些好吗？别生气了。没生你气，赶紧挑挑吧。荔枝，卖荔枝，又大又甜的荔枝。哎，靓女过来买荔枝啊！你看这荔枝多好啊，5毛钱1斤，大甩卖了。你看又大又甜。我说怎么这么便宜呢？这都不新鲜了，快放天都坏了。所以便宜嘛。不过这荔枝绝对是好荔枝，不信，哎，我包也给您尝一下。您尝一个，是不是很甜？嗯，行。我看你挺辛苦的，这大热天一口水也不喝。那我就帮你买一点。好，那谢谢您了。荔枝，卖荔枝，个大肉白荔枝，5毛现卖了，5毛1斤现卖了，荔枝5毛1斤，现卖了啊！荔枝啊，卖荔枝啊，5毛1斤现卖了啊！看一看新鲜荔枝啊，那谁？这不让摆，走，这属于物业的范围，走，赶紧走，啊，这不让摆，赶紧走啊！行，别，马上走啊！我掉一头啊！赶紧的，你看看荔枝，赶紧的走，这不让摆，马上。啊，别急嘛！哎呀，知道你们私家花园啊，你们都是有钱人。荔枝5毛1斤，哎，美女看看荔枝啊，5毛1斤，个大肉白的啊，5毛1斤很便宜了，美女看一看吧。卫东哥，给你买的便当。我不跟你说了不吃吗？你还买它？你不吃怎么会有力气呢？吃点吧，来。行，我现在要力气干什么啊？要钱没钱，要什么？就这剩下2车破荔枝，我要力气干嘛？我们可以东山再起呀。东山，小姐，我告诉你，什么东山都没，什么山都没了，东山再起。对不起，小姐，这次把你给搁进来了。那钱呢，我一时半会儿还不上你。卫东哥，你现在这个时候还说这个，看来你还是没有把我当自己人。好了，卫东哥，不是有句话叫做天无绝人之路吗？再者说了，哪怕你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你不是还有我吗？傻丫头，我不都跟你说过吗？咱们2个，不过你放心，这钱呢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你？怎么回事？哪不舒服啊你？我只是有点头晕、恶心、肚子疼。你是不是中暑了呀？没有，可能是没吃饭吧。我吃了1天的荔枝，我怕那些荔枝浪费，所以我把它全都吃了。你有病啊！你知道这会中毒的，你知道吗？行，赶紧上医院啊！没关系。什么没关系？走，赶紧去！你还这个样子看着我，你自己还很识相，自己就过来了，不然的话，我敢拱动整个翻过来，抖出你来，会捏死你的了。你到底是有钱是没有钱了？在哪里了？哪来了？对不起，老板，
你知道我那车皮出事儿，我真的是钱全赔光了。瞎扯了！大德咱光出来了，你把我们都当什么人了？我们不是以前都讲好了，一手钱一手货了吗？你左一次右一次的欺骗我，我真的是忍无可忍了吗？我今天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到底是有诚信没有？你到底是有心没有？老板，你听我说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啊，咱们讲道理。我这次来就证明我的诚意，我不行我给你写欠条行不行？我以后我有钱我一定还给你。不可以了，你今天来就走不掉的了。你现在可以去打电话去借钱了吗？我没把钱借完了以后，我们就放掉你走了。不行啊，老板，现在我朋友病着在医院里住，我不能。你让我走行不行？我当然我借你钱，我一定还给你。不可以，你回来了，你别，今天你来了你就走不掉了。老板，没有钱是不可以的了。你这样做犯法，你知道吗？我只知道现在要还钱了。打，给他，对，哎，住手！去！哎，怎么了？你是什么人啊？给我放开！他是我兄弟。你啊，不是想要钱吗？对的。我给你们带来了。钱对吧？把我兄弟放了，听见没有？不对了，差一半了。放屁！我怎么？你看是我给了你一半钱，你把我时间都耽误了，我的水果都烂到地里面都去啊！那损失费谁给我包了？当然有屁损失。这南方人也在玩赖的是吧？什么叫玩赖了？就这个样子了。看看这是什么？认识不？啊！我告诉你，这是俄罗斯农用翻地弹。我只要这么一拉，再这么一扔，你这圆就没了，信不信？信不信？哎，不可以！赶紧把我兄弟放了！放掉他，他是个疯子了！放掉他，快，我们躲开他，他是个疯子了！没事吧？没事。大哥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一个叫罗什么的小姐给我打了无数次传呼，我就找到这儿来了。你怎么从随州里过来的？我飞过来的。对不起，大哥，我又把这事儿给搞砸了。过错在我，知道吗？我一上飞机，我一坐飞机，我才弄明白，荔枝应该从这儿飞到随州里，而不是用车皮。咱们什么他妈都不懂。你不怪我就好了。不是你这手榴弹，他假的，吓唬人的。我去，好啊，快！看看谁啊？没事，大哥，他该走了，不用回。你为什么不回我呼机啊？呀，你打架了？没事。谁把你打成这样啊？没事啊。你怎么出来了？我刚才给大夫打电话，不是说你正挂水着呢吗？好了，没事了。我没事儿，疼吗？行了，我大小伙子没事儿啊。对了，这是我借你3万块钱，你数数。这钱哪来的？你告诉我，卫东哥，这钱哪来的？我的，对，我大哥给的啊。这是我大哥唐继山。啊，你就唐继山啊？谢谢你啊。应该谢谢你呼我。你要不是呼天呼地的把他呼过来啊，没准我真死那帮果农手里头啊。他们打你，我去找他们报仇去。行，哎呀，行了。看出来了，这一侠女。你个傻丫头，你报什么仇啊你？我大哥替我出气了。哎呀，没事了，你这还没休息好，你赶紧回去吧啊。
卫东哥，你们这是要干嘛去啊？回去了，回老家。不回来了吗？不回来了，这不是我该待的地方。那我跟你一起走，好吗？傻丫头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家在这儿，你跟我干嘛去啊？哎哎，听话听话，乖。我回去后啊，等我安定下来，我给你寄我们那儿好吃的啊。我不要卫东哥，我要跟你在一起。卫东哥，我好喜欢你。小姐，你是个好姑娘，我特别感谢你一直照顾我，但是我不适合你。你们待会儿就出去溜达溜达啊。听话，听话。我不适合你，真的我不适合你。卫东哥，卫东哥，我真的不适合你。我们都没有在一起过，你怎么知道不适合呢？卫东哥，正因为不适合，所以不能在一起。卫东哥。你开门呀，卫东哥！我真的好喜欢你，卫东哥！你开门呀，卫东哥！卫东哥！我已经给老三打过电话了，他会去车站接你。哎呀，大哥，真是没想到，我在外头混了这么长时间，到最后还是给退回原籍。什么叫退回原籍？这叫打道回府。不是一个意思吗？行了，你别安慰我了。没安慰你，卫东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回到江水，你可以重新开始嘛。哎，你还有钱吗？没了，全烂在那些荔枝里了。你呢？全烂在你这条命上。没想到我这烂命还真是值钱啊！哎，大哥，你知道吗？你刚来我们班的时候，三儿给我写一纸条。你猜上写什么？唐季山万岁！扯，写的是不是冤家不聚头。我走了，走吧。你一人在随州里多保重。我没事，放心吧。大哥，你这是？我突然不想回随州里了，因为我想老三了。那行李呢？你那边的行李全在这儿，在那儿我什么都没有留下。唐季山和袁卫东结束了3年艰苦的在外打拼生涯，他们成熟了，不复是当初的愣头青了，彼此之间的情谊也更为历久弥坚。他们都因为懵懂和幼稚交过
过学费，领教过欺骗与人性的冷酷以及温暖。幸运的是，他们终于回家了。找什么呢？二哥，哎，想死你了！哎，你这小子，来，让我看看。来，二妈，瘦成这样了。哎，大哥，你怎么也回来了？你管我呢？我就回来了，怎么了？怎么啊？二哥，我有预感啊！你看，我发过功，我就知道你回来了。别弄这事儿了。大哥，你一点都没变啊！你这一上手勒我脖子，我脖子连皮带肉都知道。大哥，二哥回来了。哎，你好好开车，放心，我勒不死你。没事，大哥，你勒着我开。别！哎呀，我说你小子行啊，路子够野的，连奥迪都接上了。就是啊，说谁的车呀？这么好？谁的呀？这那谁的？就是跟小云她男朋友借的。行，送。哎呀，这横日还找了一人物哈。公车私用吧，这是。看来这男朋友挺有面子呀。哎，你这未来的妹夫怎么不敢亲自来接我们哥俩？别急呀，咱今儿好戏一出接一出啊！你们哥俩就请好吧。请什么好？你送我回家，我要看我妈。哟，一高兴还忘了告诉你了，季姑姑跟他们工会组织的旅游去海边玩了，过几天就回来了。今儿啊，你们哥俩就全程听我安排吧啊！听这话，这小子有做我们俩主的意思啊？我觉得是，大哥。那哪能啊？是这个意思吗？不是呀。我先说两句啊。哎，你们不站，你们坐上，你们站着，我这说不下去啊！坐都是老同学。哎呀，咱这老同学，这是相隔6、7年第一次相遇。这东子跟季山也来了，我这心里真激动。想当年，老师说咱们班我是最没出息的一个，现在你们瞧瞧，移动电话只有美国有，咱这儿就没这东西。看看，没有，你这给谁打着呢呀？你不懂，这叫收藏。马屁精啊，马屁精！当年上学的时候，就属你最爱拍老师马屁，是不是啊？你这毕了业也更出息了。你现在不只是马屁精，你现在还带一墙头草，好嘛，这风往这一吹，马上就刮过去哟。真行啊你！来拔一个。行了吧？你呀，你要是跟人家老美子好啊，你就跟人说，别老为难咱这银河号啊，对不对？没问题呀，明天我就打电话，这不算事儿。哎，话说回来，现在干什么最赚钱？还得是干个体。哎，你们仨干嘛呢？我听说东子在南边发了。反正看弹气枪的肯定错不了。这怎么看我错不了呢？没有那事儿，我们3个也属于是在经济浪潮里面打了一圈滚，真的没什么。谦虚。喝酒啊！行，来，季山太谦虚了。哎，季山太谦虚了。2个一杯啊！来。我辍学比你们俩早，我早混，我混来混去，我他妈混成一林蛋，我什么都没有。你们哥俩呢，怎么说都是发过财的人。我呢，我那服装店你也知道，我说跑远点吧，批点元旦货。哎，这徐平啊，死活就不让我出远门。好，那我只能到二道贩子那儿倒过来再卖。你说这成本高，价又卖不上去，我全赔本赚吆喝。哎，3节课，干嘛呢？还开小会呢？去，大哥，
哥，这男人啊，就是不能结婚太早。你看大哥那第一桶金，全砸我那风风光光的婚礼上。那算什么第一桶金啊？兄弟结婚当哥哥出个礼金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大哥的第一桶金砸我脑袋上啊！要不是大哥千里迢迢去救我这回就他妈死在南方，你知道吗？回头我敬你。哎，魏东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是不算什么啊，咱们都是没长大，就全当是交学费了。做生意嘛，有亏有赚，重新再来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对，我这工作很认真的，所以日子不好好使。哎，我跟你说吧，想发财，根本不用走南闯北，还上什么南方啊？我就在本地。哎，疯子，你最了解我了，对吧？毕业以后我去过哪儿啊？不就在这老家哪儿都没动吗？照样发财了。发财啊，不用靠环境，主要靠脑子。不是入聪，你在这吹什么？你不就个聪明，你在这装他妈什么算呢？你在那啊？你在这显摆什么？你牛什么呀？你拿个破板砖，你到这打架呀？哎，季山，你这东怎么了？这是？我怎么了？我他妈南方我要不折，老子比你有钱，你吹什么你呢？我这是跟同学介绍，没事，有意思吗？你大葱，喝多了没事啊。这样啊，今天咱老同学见面高兴，我当着老同学面我宣布一事儿，就我们哥仨，你们不是叫我们3剑客吗？3剑客今天正式宣布，我们留在江水自己创业啊。好，以后呢，同学呢都互相照应着。好吧，一定啊，多照应一点。好，大葱，你刚才不这那的说了2个多小时吗？以后我们哥仨有什么事儿找你得好使。没问题，江水的事儿你吱声。好，你要不管我还要上那会儿打你，听啊！哎，别动了，来，来，老三，什么意思？带我们到这儿来干嘛呀？对啊，提什么呀？给你们一惊喜。什么惊喜？什么惊喜？听演唱会啊，山口百惠。山口百惠跑咱江水来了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晚上为我们进行压轴表演的，也是我们大家期盼已久的，有着我们小山口百惠之称的青春动感迷人的甜歌手，兼具偶像派与实力派气质的潘之云小姐。好，我想在座的大概都已经知道了，潘之云小姐已经考上了艺术院校，将暂别我们前去深造了。现在我们有请潘之云。
谁呀这么抢戏啊？送这么大一束花？是啊，谁呀这是？就小云男朋友李连芳，跟你说过。哎，对了，他说在外边订了这儿最好的酒店，说看完演出咱一块儿出去吃点饭，喝点酒。行啊。今天在座的每晚人，你们两个呢是小云哥哥的兄弟，那也就是我朋友。我是江水人，这顿饭我的，谁也别抢，好吧？我平时不喝酒，今天我破例我喝一次，来。哦，那谢谢。谢谢啊。站好。别吃那豆腐，辣对嗓子不好。对，辣对嗓子不好，吃点肉。小云不爱吃肉，来吃点青菜。在江水长大的。江水本地人。哦。这认识小云多久了呀？哎呦，那久了，3年了吧？哎呦，那是挺长时间了啊，3年。这3年来，基本上算是事无巨细吧。家里大大小小的事儿，基本都是我在管。没办法，瑞民窝囊，家里好多事真办不了。续兵的工作问题，瑞民不招我，他也没这能力。我就是托关系，我有关系啊，我就托着关系帮着续兵找工作。是，那林峰说的对。你看林峰这么些年，他对我们家小云，还给我媳妇儿帮了不少。没办法，你说你不能干，谁干？我出头啊，谁让我是小云男朋友呢？别说瑞民，这事儿得说说你男人一点，有些事儿你该闯的闯，你不能什么事儿都让我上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下一步打算是继续捧小云。谁让你捧？我不捧谁捧？我的最终目标是把小云捧成山口百惠。我觉得你的想法是对的，因为小云她确实有山口百惠的潜质。不过我觉得你也很像三浦友和，真的长得很像。对，大哥一说，是吧我觉得真是挺像的。哎，有意思。来，三浦友和。我呢是这个瑞民的大哥，这是瑞民二哥啊。我们这非常感谢你啊，这3年来对这个小云和瑞民的这个关照。这杯酒你再破一次例，好吧？例不破了啊，刚才说过了，不喝了，不破了，不喝了。哦，不喝哪行啊？我说这个三浦啊，哎，这个，你说你这大哥头一回敬你的酒，你能不喝吗？你说我们能接受一个不能喝酒的妹夫吗？就是。行，那我就为大哥破次例。谢谢。哎。好酒量。哎，你这破了1次例，你这第2次也得破啊。我这个，二兄弟，大哥的酒你喝了，我这当二哥的，我敬你，你这面子不能不给我吧？啊，来吧。行，话都说到这份上，那我就再破次例。好，再谢谢，走一个。三儿啊，那林峰啊，你看啊，这么些年你帮我们家不少，我也没正儿八经的请你喝个酒。我们哥仨从来都是有1有2就有3。那我这杯你看，你这杯就算了，起什么哄啊？我哥敬你的酒你都不喝啊？行，玉民，那我就再为你破次例。破次例。哦，来。哎，这不行吗？哎，你还得接着破。你叫什么李林峰？就是林峰是玉树临风那个风流的风？不是，山峰的峰。哦，是，那咱更得喝一杯了。为什么？我叫唐吉山，山峰嘛。
我们俩名字加一块是名词，啊，山峰，很有力量，有缘分，对不对？山峰，啊，山峰，好，很有力量的名字啊。来，漂亮！哎，你这个为了很有力量名字这个力都破，那咱俩这个名字这也得破个例啊！啊，哎，咱俩为什么呀？那刚才说了嘛，你叫这三浦有和，对吧？你知道我上中学时候外号是什么？叫什么？资三四郎啊！咱这酒得喝啊！来，三浦君，这个酒啊，我平时不喝，但我喝起来我也不怕酒。今天这样，我敞开肚子说，你们喝多少我就喝多少。行啊，好，这样，咱别拿那个喝，换杯吧，啊，对，这个太费劲，哎，拿大杯喝，爷们儿嘛，这酒嘛不就水嘛，喝了就是个醉嘛，醉完了回去好好睡，有什么呢？是不是？好，哎，很公平吧？好，走一个，咱俩走行，但是你敬完我老二敬，然后瑞敏再敬，那我不吃亏了吗？那怎么能让他不吃亏呢？哦，你想不吃亏啊？行啊，我们哥仨一块儿敬你，好吗？来，咱4个一起喝，行吗？来，三儿，给我倒上。倒满点没事。来，走。我跟你讲，哎，你吃点菜，哎，三杯有喝。你们干什么呀？至于吗？有劲吗？山口百惠生气了，三浦有和喝多了，那咱哥仨喝吧。您旅游回来了？三剑客的小公司
就这么运作起来了。3个人踌躇满志，冲劲十足，不怕辛苦劳累，不畏突发状况，真可谓英雄肝胆。他们做任何事情都拧成一股绳，集思广益的同时，充分发挥个人的智慧，比少年时更加团结。走，老三，领带歪了。哦，好了。等会儿我。在省城艺校念书的潘之远，过着没有纷扰的日子。过去的时光，却一直烙印在他的心头。起点，起点。好，行了，起来吧。起了。OK。我们公司呢，虽然说是刚起步，但我们可不是光靠热忱的毛头小子。光有热忱是不够的，我们都是搞销售的，而且都有好几年的成功经验了，要不然我们也不会图打自己看。光有打量也是不够的，还得有酒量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来，刘馆长。来，刘馆长，来，咱喝高兴了，好吧？咱换大杯，好吧？我也看着他，人酒量不错，走一个。好酒。我看你俩挺实诚的，合同带了没有？带来了，我看看。现在要看啊，看看。哎，你看看。金九银十啊！没想到10月的生意这么好，啊！大哥，咱们总算有这第一桶金了。这钱，咱们谁都不拿，先不分。作为下一轮的启动资金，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，有没有意见？没意见，没问题，真的。媳妇儿，马上啊！这东西以后你想吃多少就有多少。哎，你说你现在嘴怎么这么甜呢？跟抹了蜜似的啊！你倒是让我见着现钱呢啊！大哥说了，这钱啊得放在那儿滚雪球，等它越滚越大。媳妇儿，你就等着享福去吧，啊！一天到晚大哥、二哥，你倒是自己也做一回主啊！那干嘛呢？来，看看，哎，老公，快，咱也买。行，媳妇儿，我跟你说，这东西买个玩玩就行了。我以前也见过，大哥二哥说这里边假的特别多，你最好就别买。哎呀，你快掏钱吧你，我给你急了啊！快点的。啊？不够。买5张就行了呗。大哥二哥说了，这假的特别多。那大哥二哥什么人呢？个顶个的聪明。我跟你说，他们说的话那就是真理，咱们就得听。一天到晚都是他俩，有一天他要咱俩分手，你是不是也听话啊？那大哥二哥怎么会让我跟你分手呢？你别吵了，拿钱。没钱就是10块钱。给我一个。哎，
告诉你，我就是要站在咱家拉动内需的第一线。你得退居二线了，你。就5张。你听他俩的去吧，好吗？甭搭理我了。